凌晨4点要去哪？我们一般的话，去到另一个城市，一定会选择最早那班飞机，然后过去的话可以睡一会儿，然后下午再继续直播。请问你的正常作息时间是？一天的话，从直播开始讲嘛，我们是8点开播，晚上12点钟下直播，然后就开始试吃试用，对产品开会，然后对流程，一直到早上回家。其实4点多是因为赶飞机，所以就提前走了。平时的话应该是早上8点，工作到早上8点，别人吃早点我们回家。然后9点睡觉吗？9点10点这样子，然后到下午大概3、4点钟，3点多钟起来。早上10点睡到下午2、3点。对。你睡觉的时候，你老公在你旁边睡吗？是的。如果你是早上10点睡，他应该已经去忙别的了吧？他跟我作息时间差不多。真的啊？所以你多忙他就多忙。对，关键是他打呼噜，声音也很大，然后。那你怎么可能睡得着？打呼现在已经稍微习惯一点点了，但有时候声音滋到了那个点上，我就会很生气，觉得。其实你可以踹他一下，就很想就踹他一下。没有，你就真的踹一下，他就会换个姿势，然后就会是，对，就会变得比较小声。对，所以小 S 姐姐有共鸣，对吧？对，我很怕打呼声。是的。为什么不能摇一下，一定要踹一下？就顺便把泄恨是不是？平常对积压的那些，对，在打呼噜中，他完全知道打呼噜，他会打呼噜，但是呢，你提醒他一下，他会稍微收敛一点。没有，我老公不知道他自己在打呼，是吧？我隔天就会说，我昨天根本没办法睡，你知道你打呼有多大声？他说我这个人不打呼的、啊。他说你下次拍给我，每次他只要一打呼我就拍，然后他就这样。然后因为在黑暗中嘛，然后他就说这个人不是我。我说那请问一下，谁睡在我旁边？然后我就是会踹他。本来一开始是结婚初期是这样轻摇，然后结婚中期的时候就是这样小小这样踢一下下，现在就是猛踹。花花万物常年陪伴，每周2在优酷不见不散。